这首水灵灵的冰蓝，我自己都超级喜欢，好货才拿出来给姐妹们力荐的哈。这首呢，优点就是颜值是很能打的，小预算真的又有高货的质感啊。主要是料子是贴涨了，这些是我挑出来的货头，今天可以让姐妹们花小钱办大事哈。水灵灵的这种没起货的状态下，都是静若处子，动若脱兔，灵气逼人，种水够好，再拖着这种淡淡的蓝调，整圈的这个荧光感特别的舒服，上手佩戴真是悠悠岁月中是一种长形的陪伴能随时托起我们的情绪。这种蓝调我们姐妹们很多为什么喜欢，主要是因为它很抬肤色是一个显白神器。现在呢，我们一起起货看看效果究竟能不能打动你吧。起货以后水灵灵的蓝调透着清醒，它的深邃呢，让情绪得到舒缓。那小小一方凝翠，将大自然融入生活，陪我们感受烟火人间的温暖。